那么把啊，筹备着咱今仔日的耀敬平安大典，把非常帮赞，把出钱出力，来聘请着真隆重的阵头来参赞着咱今仔日平安耀敬大典。那么咱的家唱团准备要来进行红毯的参拜仪式。也感谢咱家唱团，咱所有咱的工作人员，所有咱的家唱老师，咱今仔日耀敬平安一路平安辛苦。大家掌声鼓励吼！感谢咱所有咱的家长老师。那么，咱同富田江管理委员会所有技术委员，咱所有的技术干部，要来诚心敬意恭迎咱来自宜兰过岭保安宫，咱的中大元帅太祖爷圣驾驾临。诚心敬意，恭迎圣驾。接着，咱富田宫宫主余灵宏带领着所有全体委员干部，一同来诚心敬意，恭迎中大元帅圣驾驾临。恭迎圣驾，恭迎中大元帅圣驾驾临。啊，来麻烦咱九班工作人员吼，再来总指挥引导，啊，咱准备啊，未来入庙吼。来注意安全哦，各班同工作人员注意安全。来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哦。诚心敬意，恭敬主持，恭迎中大元帅圣驾，奉香敬拜，恭迎圣驾。请中大元帅圣驾进殿来，进哦，进哦，进哦！再来麻烦头前人拍去，再来上班工作人员大家一路辛苦，感谢大家，多谢多谢。